明天之后慢慢会相对转成比较干冷啊。预估这一波的低温哈，应该是出现在10号的清晨，北部的一些山区或沿海地方的空旷地方，它的低温大概是接近12度上下。如果以台北气象站来讲的话，它的低温大概是接近在14度、15度左右啦。上周末出现难得的大太阳，各地普遍到达30度高温。不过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8号开始气温直直下降。专家表示，10号更可能会出现12度的低温。其实在昨天的深夜哈，伴随着封面前缘的水汽带啊，所以今天上午在苗栗以北哈都出现了降雨。在封面过后呢，其实就是这一波的东北季风的增强。目前研判哈，这一波的这个水汽啊，其实它大概是在今天慢慢过后哈，其实水汽慢慢就会逐渐的减少。目前看起来哈，就是在明天之后慢慢会相对转成比较干冷啊。预估这一波的这个低温哈，应该是出现在10号的清晨啊，礼拜三的清晨，它最主要是因为比较干冷，辐射冷却所造成啊，所以大概在北部的一些山区或沿海地方的空旷地方啊，它的低温大概是接近12度上下。如果以台北气象站来讲的话，它的低温大概是接近在14度、15度左右啦。所以降雨的现象呢，其实在明天之后呢，就会逐渐的趋缓啊，就变成它是属于这种早晚比较凉。那么因为比较干冷，所以白天来讲的话，高温会稍微的上升一点点。目前研判这一波东北季风影响的时间啊，大概会到12号啊，12号之后呢，东北季风就开始渐的减弱啊，天气相对就会慢慢逐渐的回温，要回到像我们刚刚过去这个礼拜六礼拜天的这种高温啊，基本上比较不太会这么热啊，因为最主要刚过去的这个礼拜六礼拜天，我们是在封面前缘的比较偏南风的环境啊，所以其实温度感觉相对是比较有点热，白天的时候啊。那么在12号之后，它的这个回温的现象，其实高温如果以北部来看的话，大概就是接近25度上下左右了，算是相当舒服的一个天气形态。基本上呢，这一波东北季风感受最明显的地方，当然还是我们苗栗以北东南部的朋友，其实，日夜温差相对会比较大一点点，它比较不会感受到这一波东北季风它影响的状况。因为这一波目前看起来的强度还是以这个东北季风的强度为主，虽然10号的低温有可能达到这个14度上下啊。那当然如果说以过去的一个经验来看的话，当这个台北气象站的低温达到14度啊，那我们就说是大陆冷气团的影响啊。那目前看起来其实这一波它的强度其实没有达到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所以就是说大家会比较关心说这波过去之后还会不会有。那么之前我根据这个东亚的冬季风指标研判，我们需要观察就是在这个11月大概16号之后，这个东亚的所谓的西伯利亚高压它有机会会偏强，而且偏强的时间看起来好像还蛮持续的，有可能12月一整个月整个这个西伯利亚高压它都相对是比较偏强。不过大家也不要因为说好像担心说那么西伯利亚高压偏强，那么台湾一定会冷，但是它偏强之后到底是从西边往东边走影响日本韩国呢，还是它是由北边往南边走影响到长江流域以南乃至于台湾香港，这个可能还要再观察几天。